第7章一败涂地中，纽约世界电讯报用棒球打了个比方，拥有棒球的孩子通常是队长，并决定何时何地来玩这个游戏，以及哪些人可以加入球队一起玩。虽然国际货币稳定不是打棒球，但它也是一场游戏。黄金之于这场游戏的必要性，就如同棒球与球棒对打棒球的必要性。据报道，全世界一共有280亿黄金，而美国现在拥有其中的约220亿。既然如此，我们认为山姆大叔将成为球队的队长，否则就不会有这场游戏。这种取代黄金的统治地位的想法，以及在战前贸易份额的基础上分配表决权的建议，将使英国的表决权比美国高出约50%。这种想法和建议非但不能用来拿来打棒球，甚至连打板球都不行。39。而英国的报纸则自然而然地倾向凯恩斯计划，认为它是一个绝妙的新发明，可以使英国摆脱黄金短缺的毁灭性枷锁以及陈旧的自由放任主义教条。伦敦的《泰晤士报》写道，它是通往理性的金融和经济体系的道路上的一座里程碑。40。每日先驱报则称它是开明的、振奋人心的以及值得钦佩的。终于有东西打破了过去的教条，一个处理国际货币安排问题的全新方法。它很难被英格兰银行接受，因为它违背了这个机构僵化刻板的传统观念。这个计划将黄金摆在它应该在的位置上，它把对维持生计所必须的外部交易的关键控制权交到了政府的手中。它的目标是建立一个国际权力机构，对政府的利益而非私人银行业的利益负责。它实现了管控，仅凭这一点，我们就可以避免周而复始的贸易衰退与繁荣所带来的灾难性后果。41。凯恩斯对于2个计划最终公之于众感到兴奋不已。现实重新给他发了一手牌，根据这手牌，凯恩斯重新调整了自己关于政治上最佳方案的观点，这符合他的一贯作风。之前他曾经认为与美国人私下打造共同立场是极为重要的，现在他认为事实上2个计划公开相互竞争效果要好得多。事实上，如果我们真在幕后达成了妥协，10之8九会被国会驳回，不是吗？凯恩斯在4月16日致菲利普斯的信中写道，现在的策略使得压力可以在一个较早的阶段得到释放，而不会伤及任何人。我们必须在众目睽睽之下克服计划公布初期遇到的困难。42。凯恩斯收到了大量对他的计划发表评论的来信，在那些充满溢美之词的信中，有一封来自英格兰银行董事爱德华·皮考克爵士。他称凯恩斯计划是一部伟大的宪章，但是鉴于计划的革命性色彩，他得出了一个悲观的结论：毫无疑问，我们一定会受到阻碍，因而走不了这么远，但是有朝一日我们定会完完全全地实现它，而这份文件将证明您的远见、学识与才能。43。66年之后，中国人民银行行长将以一则声明登上全球各大报纸的头条，他对布雷顿森林会议未能走得这么远而表示惋惜。充满自信的凯恩斯在4月16日致信菲利普斯时提出，难道现在我们的目标不应该是召集一场由所有有关国家参加的大会，来敲定细节并达成某种妥协吗？比如说6月怎么样？有了欧洲人和自治领的支持，我们在大会上的谈判地位总体上应该比在双边谈判中强势许多。他推翻了自己先前支持英美发布联合方案的倾向性意见。但愿我们能说服美国人相信伦敦夏天的气候要比华盛顿好得多。可是在这一点上我不抱希望。44。身处华盛顿的菲利普斯能够更好地感觉到美国人的脉搏，他试图浇灭凯恩斯的乐观情绪。你关于清算联盟的优越性所说的一切都是非常正确的，但是你还没明白头脑简单的美国人的观点。他们模糊地感觉到这个问题涉及发行更多的国际货币，而他们对一种货币可以完全没有黄金支持感到震惊。45。凯恩斯足智多谋，生性乐观，并且痛恨做事畏首畏尾。即便如此，他有时也会说服自己接受政治现实。我完全能够预见他在4月27日致经济学家罗伊亚·哈罗德的信中写道，我们最好还是对美国的计划做出让步，长期来看我们接受他们安排的可能性非常大。46。凯恩斯于前一年的春天被封为贵族。5月18日，他首次在上议院发表演讲，解释了他的货币计划背后的逻辑，并以最为缓和的方式将他的计划与美国的版本做了对比，因为他深知美国计划背后有黄金和美元的强大支持。这次演讲的基调非常谦卑，但是在日后的国内辩论中，
凯恩斯会发现自己无法始终保持这种基调。凯恩斯这么做是试图缓和议会的顾虑，即有关计划将给英国重新铐上黄金的枷锁，限制他实施宽松的货币政策的能力，却允许美国扩大其规模巨大的全球债权地位。关于两个计划的区别，凯恩斯声称，我毫不怀疑两个计划是有可能合二为一的，并赞扬摩根索和怀特提出了这个极为新颖、影响深远，并且与他自己的计划宗旨完全一致的方案。47，这与他私下所做的评论形成了强烈反差，他认为怀特计划背后的原则完全不同。48，关于为何两个计划要分别发布而非经过协调后作为一个计划发布，凯恩斯称，在我看来，我们的财政部和美国的财政部在集中精力制定实际的计划前，决定先在更大范围内征求意见。他们这么做效果更好，比不经过与各自立法机构和联合国其他国家的公开磋商就试图达成最终方案要好很多。战后世界的经济体系不能在秘密的环境下制定。49，但是当美国人几个月之前这么说的时候，凯恩斯强烈抨击了在一个还比较早的阶段，在英国和美国相互间弄清楚各自的想法之前，就让苏联和中国代表参与进来的观点，这是一个愚蠢而无益的想法。50，虽然现在他声称希望听取利益相关的非盎格鲁撒克逊伙伴方的意见，但是他在过去以及将来都经常不屑地将他们称为猴子。当事实变化时，我会改变我的想法。你会怎么做呢，先生？凯恩斯曾经用这句名言来反驳对他改变自己的货币政策观点的指责，但是就他在上议院的第一次演讲而言，很难用上述理由为他的直率进行辩护。事实并没有发生变化，美国人不过是在每个重要问题上都拒绝了他的观点，而他不敢这么明说罢了。菲利普斯从华盛顿发回报告称，随着怀特计划的公布，财政部把球接了过来，他被指定为负责制定战后货币安排的机构。国务院现在变得很低调，他对凯恩斯写道，所以我想以后我应该找的人是摩根索，而不是伯利。51，事实上，摩根索不久之后就通知菲利普斯，稳定基金的有关问题由财政部负责，而且赫尔知道财政部正在处理这些问题。伯利继续与怀特争辩，称制定货币稳定计划应被视为整个战后计划的一部分，而后者是由国务院牵头负责的。52，但是木已成舟，财政部现在开始主持这场货币改革的大戏。对于怀特而言，这既是其所在的官僚机构的一次重大胜利，也是其本人的一次重大胜利。他动作迅速，从4月下旬就开始在华盛顿召开与其他国家专家的双边会议。菲利普斯沮丧地给伦敦发报称，无论他们在伦敦说了什么，荷兰人和比利时人来到这里后没有支持清算联盟的意思。53，尽管凯恩斯计划在理论上很有吸引力，欧洲的盟国认识到美国人手里握着所有的牌，反对他们是一种政治上不顾后果的行为。怀特以1对1的方式一个接着一个地搞定了他们。除了美国人和英国人之外，加拿大人最积极地参与计划细节的制定。事实上，他们也提出了自己的国际交易联盟计划。由于与美国人的计划非常相像，英国人戏称其为米白色计划。54，并非所有受到邀请的政府都特别关注货币安排的技术细节。例如，中国人主要是急于确保其待遇不低于苏联人，因为他们感觉对苏联人的优待超出了其金融和经济实力所应得的范畴。而对于苏联人来说，他们仅仅是对这项工作表示了兴趣，但根本没有派代表参加。怀特将与英国专家的会谈推迟到了6月的后半月，这令英方感到非常不快。参加会谈的英国专家包括莱昂内尔·罗宾斯、丹尼斯·罗伯逊、菲利普斯以及使馆的经济顾问雷德福尔斯·文奥佩。对于英国人而言，最重要的技术性问题是债权国责任问题。他们强调指出，任何多边清算体系都需要债权人和债务人共同承担责任，使他们的国际收支保持在一定限度之内。这无异于声明美国人需要削减其债权余额。还是在2月的时候，怀特似乎就在债权国责任这个问题上做出了一个重大让步。当时，菲利普斯给凯恩斯转去的怀特计划第9稿中有一则稀缺货币条款，该条款实际上将允许各国限制自长期债权国的进口。在怀特计划下，由于汇率是固定的，债权国的货币可能变得稀缺，也就是说，在固定的价格水平上，需求超过供应。这一条款令凯恩斯感到非常震惊，
以至于他将其视作美国人的政治乌龙，认为他们过不了多久就会试图抹掉他。在3月3日致凯恩斯的信中，哈罗德几乎无法控制自己的兴奋之情，并指责凯恩斯未能认识到该条款的重要性。最重要的一点就是，在这则条款中，美国人给我们的东西是我们永远不可能在谈判中向他们提出的，特别是在我们签署了第7条之后，也就是说，如果我们和其他国家出现美元短缺，就可以对美国的货物采取歧视性措施。55，我同意你的观点，从字面上看，你对该条款的解读是唯一说得通的解释。凯恩斯第2天回信道，但是我预计，一旦人们开始重视这个备选方案的时候，它就会被收回了。56，甚至连英国的新闻媒体都不敢相信。美国的计划公布后，伦敦泰晤士报的社论作者迪蒂布雷汉姆于4月致信凯恩斯称，有一个段落看起来似乎美国人实际上是建议在某种情形下限制和定量分配美国的出口。当然，他们的本意肯定并非如此，因为这样一定会引起美国制造商甚至是美国工人暴风骤雨般的抗议武器。事实上，到了4月，怀特已经开始在稀缺货币条款的立场上倒退了。当时，加拿大人敦促怀特澄清，当一国货币成为稀缺货币时，这个国家能够采取何种措施来阻止其货币升值。据报道称，怀特的答复是，行动的负担将完全由其他国家承担，他将对自己的计划做出修订以澄清这一点。但是加拿大人又问道，其他国家采取的适当行动是否可以包括歧视有关债权国的贸易活动？这个建议令怀特感到非常不安。58，在6月与英国人的一次会议中，怀特提出债权国削减债权余额的难度要比债务国削减债务余额大很多，暗示调整的负担应由债务国承担。59，在伦敦的凯恩斯得知了这次讨论的情况之后，勃然大怒。我们对怀特计划修订稿最大的反对意见就是，债权国可以像以前一样继续吸收大量的黄金。他坚持认为，必须对怀特计划进行大范围的修改，否则我们就会颜面尽失，并彻底成为美元外交的俘虏。60，确实如此，美国的计划正变得越来越以美元为中心，这反映出怀特在美国计划起草过程中的主导权不断扩大。例如，新提议的份额分配框架就没有对美元和黄金加以区分。哈利法克斯大使从华盛顿发报给伦敦，称只将美元视作黄金的等价物将会贬低英镑的地位。61，但是怀特寸步不让。8月19日，他公开表示，在我们看来，英国人的方案已经出局了。62，到了1943年夏季，战争形势已经明显转向对同盟国有利的方向。2月，残忍的伏尔加格勒围城战以德国失败告终，苏联人彻底歼灭了正在撤退的德国第6军。苏联军队穿过乌克兰向西追击逃窜的德军，并解放了一个又一个城市。德国在东线取胜的可能性已经完全消失。1942年6月，美国在决定性的中途岛海战中一举击溃日本海军，为日后在瓜达尔卡纳尔岛和所罗门群岛战役中取得胜利铺平了道路，使盟军得以在太平洋战争余下的阶段有手转功。1943年5月，英国和美国军队占领了突尼斯，结束了北非的战事。7月22日，帕勒莫也落入盟军掌控。2天之后，墨索里尼被推翻。义愤填膺的全人类的联合军队正在挺进。罗斯福在7月28日播出的炉边恳谈中对美国人民说道，他们正在前进，在苏联战线方面，在广袤的太平洋地区，并且进入了欧洲，朝着他们最终的目标柏林和东京。63，在此背景下，美国财政部和英国财政部努力打造关于战后金融体系的共同立场，意义格外重大。如果两国能够达成共识，其他盟国别无他法，只能迅速接受英美的共同方案。战争结束后，战败国也将被迫签字画押。但是，这个一致意见达成的极其缓慢。怀特与凯恩斯在1943年7到9月就2个计划多次通信。怀特更关注2个计划的政治问题，而凯恩斯更关注2个计划的实质内容。怀特的语调像生意人一样务实，而凯恩斯则是热情洋溢，有时甚至是顽皮欢快。我请你特别注意这则条款隐秘而朴素的美。64，二人性格上不可弥合的鸿沟显而易见。9月到10月，凯恩斯又来到华盛顿，与美国财政部进行了密集的会谈。产生分歧的还是那些老问题。凯恩斯希望降低黄金和美元的地位，提升尤尼塔斯的地位，使后者成为真正的货币。
与他的班科有几分相像。怀特则想让黄金等同于权力，让美元等同于黄金。尤尼塔斯将仅仅成为一个记账工具。凯恩斯希望给予成员国足够的自由空间来改变汇率，怀特则希望严格限制这方面的自由度，提出较大幅度的汇率变动需要得到稳定基金的批准。凯恩斯设想基金是一个被动的资金转移代理人，成员国可以自由地从中提取资源。怀特则坚持将美国的负担严格限制在国会可以容忍的水平。紧张的气氛再一次弥漫开来，罗伊和哈罗德精准地捕捉到了当时的氛围。他们俩进行争论的方法完全相反。怀特精力充沛，刚勇之气咄咄逼人，他会暴怒并且态度粗鲁，情急时他不由自主滔滔不绝，有时候超出了他语法表达力所能及的范畴。而我们知道凯恩斯就截然不同，甚至在最深奥难懂的问题上，他也能于电光火石之间觉察出反对意见的自相矛盾之处，并用貌似柔和、话中带刺，有时令人不快的语句指出对方的矛盾之处。他粗暴无礼的表现有时久久不能完结，导致群情激愤，甚至引起强烈的怨爱。这已经是老生常谈了。他总以为他的辩论对手会认为这一切都是公平合理的。不要让那个聪明的家伙凯恩斯往你眼里掺沙子，怀特曾经对他的美国助手说道，暗示出他怀特相当有能力看穿这些。65，伯恩斯坦评论道，怀特对即将与凯恩斯的谈判感到压力很大，因为他需要在两方代表团面前巧妙应对，这甚至影响到了他的健康。66，凯恩斯记录下了他对这次交锋的感受。我使怀特明白了我的意思，他在10月3日致阿迪的信中写道，我一开始便直率、冒犯以及准确地告诉他我对他的看法。我们对他的任何保留意见都不及他的同事对他的感受。他专横傲慢，作为同事很难相处，总是试图强迫你做一些事情，说话的声音粗糙刺耳，无论思想还是行为举止都让人感觉压抑。他完全没有守规矩的概念，也不知道如何遵循文明礼貌的对话规则。接着凯恩斯突然将话锋一转，这是他惯用的辩论技巧。与此同时，我极为尊重甚至欣赏他，在很多方面他是这里最优秀的人，一位能力出众、全力以赴的公务员，责任重大，决心坚定，品德高尚，是一个有远见、有理想的国际主义者，真诚希望尽全力为世界做贡献。而且他强大的意志力与他建设性的思想相结合，意味着他能够把事情办成，这里的其他人很少能够做到这一点。他不接受任何的阿谀奉承。然而本性使然的凯恩斯最终又转了回来，与他接触的方法是尊重他的目标，激起他思想上的兴趣，而后非常直率、坚定、毫不客气地教训他，指出他已经背离了有关辩论的轨道或超出了行为举止的适当范围。67，关于怀特工作的质量，凯恩斯将他的复兴银行计划称为一个疯子的作品，或者某种无聊的笑话。当然，这也同样适用于混杂了一袋子各种通货的货币方案。对于这个货币方案，凯恩斯试图用他的班科取而代之。68，两人的关系越来越糟。在10月4日的货币问题会谈结束后，一位英国代表总结了会场的情况，这些讨论的场面简直混乱不堪。凯恩斯与怀特相邻而坐，两人的另一侧坐着长长的一排各自的支持者，他们没有任何议程，事先也没有准备好要讨论哪些问题，直接冲着对方而去，上演了一场刺耳的争论二重奏，乐章随着其中一方恶语相加而达到高潮，会议在混乱中暂时结束。69，凯恩斯喜欢用关于犹太人的俏皮话来开怀特以及他的副手伯恩斯坦的玩笑，称怀特是政治上的大拉比，相比之下，伯恩斯坦是一个普通的小拉比，一个犹太法典塔木德的讲师。这个小家伙伯恩斯坦知道当地犹太人聚居区里所有的羊肠小道，但很难说服他和我们一起到世界的大道上走一走。10月8日和9日，双方进行了一场为期2天的马拉松式的会谈来起草折中方案。会谈充满了爆炸性的场面，凯恩斯将怀特对他们会谈所做的记录草稿扔在了地上。凯恩斯一直在大发雷霆，一位英国代表在报告中写道，这令人难以忍受，简直就是另一部塔木德，我们还不如停止谈判。怀特一直都很在意他与他封为贵族的谈判对手背景上的巨大差异，
他还击道，我们会尽量提出一些尊贵的殿下您能够理解的东西，谈判就此终止。但是当天下午，美国人提出了一稿新的，对英国人更加友好的暗文，这一幕以爱、文以及各种溢美之词收场。71，凯恩斯对他的表现极为满意，并在致信阿尔迪时谈及这次成功的外交行动。伯恩斯坦在最后1分钟仍在努力争取赢回他之前失去的阵地。在我们周六上午的会谈结束时，他试图说服怀特提出一份双方可以直接签字的文件作为补充协议。于是，稳定基金大约有一半的内容又按照塔木德讲师许多个月之前写的那个版本一字不差的回来了。我的反应非常激烈，称在谈判的最后时刻重新打开这些问题，并且条款与会谈开始前一模一样，这实在是令人无法忍受。我团队中的其他人认为我话得太重了，但是就在我们离开会场后半个小时，我们接到一通电话，告诉我们这份文件被撤回了。谈判于是恢复了平静，并取得了进展。在我看来，这个例子说明了我们的国家做出激烈反应的重要性。对于大拉比怀特，他在信件的结尾处宽宏大量地评论道，我坚持我之前表达的观点，考虑到所有的一切，怀特很可能就是这里最优秀的人，而且是对所有相关人士而言最有用的人。72，最终的成果是一份联合及联系国专家关于建立国际稳定基金组织的联合声明 Joint Statement by Experts of United and Associated Nations on the Establishment of an International Stabilization Fund。联合声明提纲挈领地提出了双方专家准备向各自政府提议的原则，但一些有争议的问题还有待达成一致。这份文件只是这个寻求达成一致的艰辛而激烈的过程的开始。英国人坚持要求加入一段文字声明，对草案概述的基金的基本形式表示原则反对。此外，正如凯恩斯之前拒绝签署怀特的案文一样，怀特也拒绝草签修订后散发的版本。凯恩斯回到伦敦之后，收到了怀特发来的一份修订版文件。在随附信函中，怀特要求英国迅速接受该份文件，双方联合公布并向同盟国散发该文件，以及组织召开一场国际会议。凯恩斯的回信使怀特的期望基本落空。他在回信中详细说明了英国政府签署一份文件需要经过的一长串白厅和威斯敏斯特宫的官方程序。他还附上了2份新的草案，一份以尤尼塔斯为基础，一份以各国货币为基础，敦促怀特接受尤尼塔斯的版本。在华盛顿，奥佩替凯恩斯辩说了他的理由。菲利普斯已于8月30日去世，奥佩接替了他的位置。怀特拒绝接受尤尼塔斯的版本，因为这将被视为涉及放弃主权，而且会使人认为日后商业往来将不再使用美元、英镑或者其他货币，而是使用一种新发明的国际货币。73，在美国，这将被视作将美元与一个虚假的国际货币单位捆绑在一起。74，国会绝不可能接受它。尤尼塔斯现在已经死了，但是凯恩斯所提的一个建议最终在华盛顿以及布雷顿森林得以通过。怀特认为国会痛恨联盟一词，因而拒绝了将稳定基金命名为国际货币联盟的建议。凯恩斯随后提议使用国际货币基金组织代替，这个名字沿用了下来。怀特对无休止的讨论他眼中的次要细节问题感到非常沮丧。他坚持国际会议必须于3月或4月召开，以便在5月将最终成果提交国会，赶在美国的选战正式开始之前。财政部的目标是在国际会议上通过他提出的计划，并使之成为民主党竞选纲领的一部分，进而将拒绝该计划的共和党人定性为孤立主义者，斥责他们反对开展至关重要的国际合作。怀特和摩根索不能理解为什么英国政府将联合宣言提交国际会议讨论需得到英国议会批准，这与美国的程序截然相反。美国国会只能在国际会议结束后才有权发表意见。怀特希望将现有版本的联合声明立即发给苏联和其他国家，但是凯恩斯表示反对，认为这将引起泄密和流言蜚语，并导致破坏性的结果。怀特这才部分地放弃了这一想法，他只将联合声明提供给了苏联人。随着谈判缓慢地进入1944年，美国的新闻媒体和银行业对于他们所认为的财政部目标的敌意也越来越浓。俄亥俄州共和党众议员弗雷德里克 ·C. 史密斯是众议院银行与货币委员会的成员，他公开谴责凯恩斯·摩根索计划，称之为英国人为了控制美国的黄金而设计的一场阴谋。美国将被迫把我们的黄金倒进欧洲债务的无底洞。75，当然，
英国人的看法完全不同。凯恩斯对自己的方案没有得到采纳感到十分担忧，这不无道理。他担心怀特计划将建立一个完全以美元为基础的国际货币体系。他竭力要求怀特澄清可兑换黄金汇兑 Gold Convertible Exchange 这个语义模糊的术语。2月3日，怀特致信凯恩斯，提出如果将要召开一场国际会议的话，建议把黄金与可兑换黄金汇兑的定义留到正式会议上决定，似乎没有必要在联合声明中给出这个定义。76怀特在接下来的几个月中反复使用这种拖延战术，把那些他已经拿定主意而凯恩斯坚决反对的问题拖到国际会议上解决，而届时他打算把凯恩斯排除在最关键的谈判之外。然而1944年年初，凯恩斯最迫切的挑战就是说服他的本国政府接受联合声明。对于达成联合声明的价值，英国政府内部有不同的立场。这个国家一些最有影响力的人提出了强有力的反对意见，事实上他们甚至反对凯恩斯的清算联盟，尽管后者在全世界看来应该是英国人的计划。财政部顾问、经济学家休伯特·亨德森就是反对者之一。他认为清算联盟甚至比金本位制，他实际上指的是金汇兑本位制更差。尽管后者在20世纪20年代曾经摧毁了英国的经济，在金本位制下，各国可以撤销或暂停执行本币以固定价格兑换黄金的义务，但是清算联盟要求英国对其他国家承诺维持固定的评价，这个承诺性质上不明确，有可能采取条约义务的形式，而且可能的代价是不得不出售所有的黄金和货币储备，这一点是不可忍受的。而且他提出，对于纠正长期国际收支赤字而言，货币贬值的效果比通货紧缩好不到哪里去，因为这种办法仅仅是迫使有关国家以更低的价格出售，以更高的价格购买，而实际上需要的是完全不受限制的实施进口限制、汇兑管制以及双边清算安排。这些应急措施都是美国财政部和国务院深恶痛绝的。但是向美国人屈服并承诺放弃歧视，这将带来不可接受的风险，导致英国最终可能被迫手拿帽子，祈求美国或者基金提供更多信用。而我们应该采取这样的策略，以财政困难为借口，心怀感激地接受定期发放的援助，并听取要我们今后做得更好的教导，但继续沿着已被贬为不受欢迎的路线前进。77在这个判断上，亨德森得到了维利的支持。虽然维利早期曾经是凯恩斯清算联盟的支持者，但是他最终得出了一个有先见之明的结论，即联合宣言中提出的多边清算义务是毁灭性的。这意味着我们有义务将英镑兑换成其持有人可能需要的任何货币。显然，这超出了我们战后最初时期的能力。最终，我们将陷入需要美国提供大量援助的境地。为此，他可能会对我们提出条件，条件可能包括遵守拟议的货币计划，以及对我们自由行使设想中的过渡期条款权利加以限制。78